什么？主页面中有两个新皮肤，伙伴们，你们看到几个新皮肤呀？你是不是只看到了一个黄黄的？这个黄黄的，它的名字叫奶油甜橙西瑟。其实还有一个新皮肤呢。伙伴们，你们发现了几个？你先说。发现一个，扣个一；发现两个，扣个二。伙伴们，我先不让你们看我的脸，你们知道我是谁吗？你们先猜一下，你们看到我了吗？先告诉你们一个秘密，我和奶油天秤是最好的朋友。青蛙王子抗劳德，那是我的哥哥。哎呦我去！伙伴们，如果你想拥有我，听说在评论区输入青蛙，我就会出现在你的装扮栏里。现在我让你们看一下我的庐山真面目，哈哈。伙伴们，我可爱吗？其实我也是一只青蛙呀，你们看，这就是我的真面目。最后问你们一下，你们有没有人发现我藏在哪个位置呢？